如果我们仅仅的依靠群众就能战胜各种困难，一步一步达到自己的目的。群众工作的内容是发动人民进行清算汉奸的斗争，是减租和增加工资的运动，是生产运动。应该在这些斗争中组织各种群众团体，建立党的核心，建立群众的武装和人民的政权，把群众斗争迅速从经济斗争提高到政治斗争，参加根据地建设。必须人人下决心，从事最艰苦的工作，迅速发动群众，建立根据地，坚决有计划地粉碎国民党的金库。大批干部和军队初到东北，对地理民情不熟悉，我们必须要反复地教育一切外来的干部，注重调查研究，熟悉地理民情，要下决心和东北人民打成一片，在人民群众中培养出积极分子和干部。还应该向干部们说明白，即使大城市和交通线都归国民党，但是东北的形势仍然对我们是有利的。只要我们把建立根据地的思想普及到一切干部和战士当中去，动员一切力量，迅速地开展建立根据地的伟大斗争，我们就一定能够在东北和热河立住脚跟，并取得确定的胜利。那我们就把它整理成文，电发东北。黄可征的3师在哪里？已经到附近了，但还没能见到人。7师呢？正在撤退中。杨国福，这是打的什么仗？一个师顶着2个军在打，能坚持到现在，已经很不容易了。其他部队呢？有的在辽东半岛登陆，有的在沈阳，还有的在……不要总讲有的，告诉我具体部队的具体位置。都是刚出关的部队，人生地不熟，有的连自己在什么地方都说不清。杜聿明，距我现在多远？石潭郡的前锋离我们不到50里。报告。接。梁兴初率山东1师赶到，请求作战任务。梁铁匠，还是你快。建制如何？建制都完整，就是山东到这儿1000多里，人跑丢了不少，枪也没带几支。乱弹琴，打仗敢不带枪？我们得到通知说关外都是日本军火，出了关随便搬，可情况根本就不是这样。这大批的守仓库不让拿，还差点扣我们的人。我们现在连饭都快吃不上了。报告。接。第52旅也上来，距离指挥部不到30里。一路退却不是办法，必须要打上一仗，灭灭杜聿明的锐气。电告黄可征，调7旅向我靠拢。是。梁大牙，到。你配合7旅完成这个任务，一定给我打一场漂亮仗。是。林彪在秀水河子歼敌1个多团呐，缴获俘虏不少啊。这就说明美械部队也不是不能战胜的。可是沙陵战斗失败，损失很大呀。东北在撤退，中原被围困，胡宗南威逼陕甘宁，局势危急啊！蒋介石一面宣布和平，一面大打出手，这就是他的一贯本性。老毛，你就不应该去重庆谈判。重庆谈判，说是共产党和国民党的谈判，其实啊，是全国的谈判。全国人民和民主党派都在看着我们的态度，谈是好的，打我们也不怕。蒋介石越猖狂，全国上下就越能看清他的真面目。仗打成这样，我心里冒火。咱们就那么几个家丁儿，这打的不是顶犄角仗，快成割肉仗了。很多部队
是从地方武装和游击队刚刚整编的，拢在一起打大兵团作战，是需要时间磨练的。老毛，哟，毕师，赶紧跟我走。什么事儿这么急啊？是不是胡宗南来拜年来了？你就别问了，大好事儿啊！走走走，来，老彭，一起，好好好，听他的。快！什么事儿？快点！来，律师啊，你到底是接谁呀？搞得神神秘秘的。待会儿你见着就知道了。走。啊！你看看，那是谁？是安英，是安英爸爸。赶到了。布列斯基同志，哎，你好啊，谢良山同志。哎呀，我是彭德怀。彭伯伯，律师啊，我真要感谢你啊，替我在苏联照顾安英啊。哪有啊？你儿子跟你一样啊，又独立又有主见，哪用我照顾啊？回家了啊，回家了。爸爸，我来了。哎，让爸爸替你做点事情。走吧。哎呀，你辛苦了，爸爸没照顾好你啊。我跟弟弟在上海，虽然曾经流浪街头，但是我坚持不讨饭，不丢人格，因为我是毛泽东的儿子。那时候，党组织被破坏了，死了很多人。我在苏区很着急啊，可是鞭长莫及。能够把你送到苏联，要感谢宋庆龄先生。如果能见到宋夫人，我想当面谢她。我给你梳梳头，我自己来吧。让爸爸给你梳。我听恩来和毕师说，你上了军校，还参了军，还到前线去打仗了。
苏联的领导要保护我，要求我待在后方，我不干。你在中国打击日本法西斯，我也要在欧洲打击法西斯。斯大林批准了，我跟着部队一路打进了白俄罗斯、捷克、波兰，学了不少本事。这些经验很珍贵，但是要在中国工作还远远不够啊。是，我要严格要求自己，从零开始，从头学起。您怎么了？哎呀，你还记得这把梳子吗？这是小时候您给妈妈用的那一把。其实啊，是妈妈送给爸爸的礼物，也是爸爸最珍贵的东西。每次一看到它，我就会想起你的母亲。爸爸，妈妈当时在监狱里很坚强，和他们斗争。妈妈走之前还在念着您的名字。他说了什么呀？妈妈说，她永远都爱你。别回头，往前走。以后爸爸永远不让你再离开我了。回来了，8年啊，8年过去了，但是我们终于回来了。瞧把你高兴的。你看，这个地方我们曾经坐在这一起读过圣经，还有那里你给我拍过照片的地方，还有，对，这是你从美国带回来的，送给我的礼物，对吗？国破山河在，城春草木深。能够重回首都，确实让人很开心。现在日本人虽然已经投降了，但是国内的争斗还远远没有停止。
毛泽东以为靠着一纸协议就可以高枕无忧了。其实，从谈判开始到最近这些日子，我们的兵力始终没有停止部署。我们一定要争取在战略上取得更大的优势。昨天的战报我看了，东北、华中进展顺利，胡宗南部……先不说这些，我都想过了。等到消灭了共产党，等到天下太平了，我们才可以真正的过上快乐、清闲的日子。哎呀，爸爸，哎，你起得早啊！我刚到你窑洞找你，人都不见了。我绕了宝塔山跑一圈，过来找您，您不在。您起得也挺早的。是。我呀，是一夜无眠，时局艰难呐。我听朱伯伯说，总司令说，东北占据不利，丢了4平。林彪都退过了松花江了，还要放弃哈尔滨。我告诉他，绝不能放弃哈尔滨。敌人的气焰越高，越要头顶头不松气啊！你松口气，就会被人压倒的。爸爸，让我上战场吧，我会打仗。你在苏联红军里立过一点小功，并不算会打仗。你要了解中国的国情啊，中国的军队，中国的老百姓，要从头学起。我愿意学，爸爸。那您看，我去哪个部队？你哪个部队都不许去。你呀，要下地学做农民。现代世界是工业化的天下，我还学做农民做什么呀？我要批评你了。蒋介石不懂农民，败得很惨；日本帝国主义不懂农民，也败得很惨。中华大地上90%都是农民。你要是不懂农民，如何开展工作呢？我明白了，爸爸，我愿意学做农民。一定要深入基层啊，和人民打成一片，知行合一，上好劳动大学，锤炼革命真本领。我呀，给你找了个好师傅啊，生产英雄老吴。您放心吧，等我种出了第一茬庄稼，我挑回来给您煮饭吃。你呀，要是受不了苦，就来找爸爸啊！我很能吃苦的。好啊，那么这才是我毛泽东的儿子啊！那吃吧。敬之，此秋，你们的策略非常好，步步紧逼，把共产党的生存空间一点一点的挤掉，最后要让他们无路可走。对中原共军的包围态势已经达成了，只要一声令下，几天之内就可以解决战斗。对共产党作战，你是很有办法的，很好。前方一切顺利，后方却不太平静。此话怎讲啊？有功的官兵被编余了100多万，空的位子呢留给了伪军，他们心里边不服气，所以是又哭又闹，又打又杀的，包括那些被编余的将军都跑到南京来闹事儿，我实在是有些难以应付。他们这些个人啊，心中没有大局观念，不配做革命军人，由他们去闹。这些人抗战有功，边遣的过快，安抚工作不到位，不免生出事端。哼，手上没有枪杆子，能生出什么事情来？他们讲，此地不留爷，自有留爷处，处处不留爷，也却投八路。抗战胜利半年多了吧，经济秩序
是一塌糊涂，很多正规军都发不出足饷，哪有钱去安抚他们？建胜啊，你的本领强，你出个点子，好不好？委员长，现在各地都有军事行动，花钱是如流水啊。我是巧妇难为无米之炊，您还是请财政部想想办法吧。诸位，我们现在既要戡乱，又要建国，困难自然是很多的，所以需要我们团结在一起，共克时艰。只有看平吃货，我想今后的时局一定可以好起来的。和平主义的新进程短期内是不会到来了，必须做好蒋介石发动全面内战的准备。这个方针一确定，革命的大方向也就明确了。搞土改啊，耕者有其田，大练兵，加强自卫战争的准备。前途是光明的，但是道路是曲折的，可胜利一定是属于我们的。来，回枣园不在这边吗？顺路啊，走这儿也顺路。顺路吗？啊。想儿子了吧？你早说呀！主要是要关心一下他在劳动大学学习的情况如何呀。洋面包吃多了，要多喝几口盐和水啊。好，回去开会。哎，你不过去看看，这不看了吗？黑了，也瘦了。经过锻炼，我相信安英会越来越成熟的。现在啊，种种迹象已经很清楚，蒋介石即将要撕毁和平协定，发动内战。山雨欲来风满楼啊！我们必须要做好充分的准备，为了中国的命运，为了我们的光荣与梦想。要继续奋斗啊！共产党不肯接受和平谈判条件，不肯退出陇海线以南、交际全线以及东北，而且抗拒添兵。所以，我们只有用武力去讨伐。我们有空军，有海军，有重武器和特种兵，所以只要布置得当，运用灵活，可以速战速决，消灭他们。政府的兵力3倍于敌，武器10倍于敌，战端一开，取得胜利的时间不会太长。薛岳，你应该尽快的消灭当面之共军。愿为党国再立新功。林默安，你尽快的拿下苏中，直取苏北，配合两淮大军，尽快的把共产党赶到山东的境内。苏中的粟裕只有2-3万人，伊水区10几万大军，保证荡平苏州。好，诸位，我还有一个好消息，夫人外交成果巨大，数亿美元的物资正在运华途中。苏联方面也已经答应了我们的要求，不参与中国的内战，所以有了国际友人的支持，我相信我们的戡乱建国就在眼前。1946年6月26日，国民党军队以进攻中原解放区为起点，对解放区发动全面进攻，全面内战爆发。蒋介石背信弃义，撕毁和平协定，调集约160万大军，对我各解放区发动全面进攻。华北、东北、华中打得都很艰难，中原的部队被留置合围，正在突围。敌人的优势很明显，他们的兵力是500多万，
而我们的兵力只有120多万。他们有空军、海军，我们没有。他们有接收侵华日军100万人的装备，有美国的大批援助，我们也没有。但是，我们有我们的优势。人民军队高度集中统一，官兵一致，纪律严明，作战英勇顽强。多年的革命战争磨练出一批杰出的指挥员，他们掌握战争规律，驾驭整个战争，运筹帷幄，具有灵活机动的战略战术。在各解放区，各级党组织和地方政府认真贯彻执行减租减区政策、5·4指示和城市政策，极大激发了工人、农民当家作主、翻身解放的政治热情，生产积极性很高，农业、工商业发展都很快，为战争提供了物质保障。现在啊，人家已经打上门来了，把脸撕破了，不是打不打的问题，是如何取得胜利的问题。蒋介石一意孤行，要做独夫民贼啊！现在国统区百业凋零，民不聊生，反动派的军事优势也都在这种因素当中被削弱了。而我们中国共产党呢，不仅得到了解放区人民的拥护和支持，同时啊，也获得了国统区广大民众的同情和支持，这些都是决定战争胜败的重要因素啊。只要挺过这个困难时期，局面就会有所改变。命令部队面对敌人的进攻，不能畏缩，要机动灵活地打击敌人，取得自卫战争的胜利。报告，进来。苏中来电。粟裕请战，他要向李默庵反攻。2万打10几万，这个粟裕啊，胆子挺大的啊。粟裕是一员战将，从南昌起义到决战黄桥，打了很多好仗。我建议让他试试。好啊，让粟裕放手去干，再展一次小楼兰呐！司令，部队到达指定位置，敌人毫无察觉。苏中是8年全国抗战打出来的根据地，军民一条心。敌人瞎子摸鱼，但我们看得清楚，要打他哪里就打他哪里。下命令吧！急什么？谨慎出战，出战必捷。夺取泰兴、宣家堡之后，还要继续向敌进攻，在运动中消灭敌人，争取获得连续的胜利。是。华中野战军在苏中地区7战7捷，其他战场也先后取得胜利，粉碎了国民党军队的全面进攻。如果美国人民问到共产党为什么作战，我该怎样回答呢？因为蒋介石在屠杀中国人民。人民要生存，就必须要自卫，这点是美国人民所应该能够理解的吧？决定战争成败是人民呐，而不是什么1、2件新式的武器。一切反动派都是纸老虎啊！反动派看起来样子很可怕，而事实上，他们并没有什么真正的力量。从长远的观点看问题，真正强大的力量不是属于反动派，而是属于人民。因为反动派代表着反动，而我们是代表着进步啊！谢谢你在这样的时刻接受一个美国记者的采访。我也要谢谢你啊，斯特朗夫人。世界各国人民必将联合起来，打倒一切帝国主义反动派。
10个月来，政协决议不但未曾丝毫付诸实施，而且被国民党当局破坏无疑。停战协定是经过政协决议批准的，但内战从东北大打到关内，政府当局彻底破坏了1月间停战令的位置，和平谈判的大门已经被国民党政府当局一手关闭了。一党国大中将要玩的一切把戏，乃至改组政府，我们绝无一顾之必要。现在开幕的一党国大，不但使中共及第三方面最近商谈的协议成为不可能，并且最后破坏了政协以来的一切决议、停战协定和整军方案，隔断了政协以来和平商谈的道路，同时也很快的彻底揭穿了政府当局11月8日停战令的欺骗性。这个一党国大还要通过一个所谓的宪法，把独裁合法化，把内战合法化，把分裂合法化，把出卖国家人民的利益合法化。照这样做下去，中国人民一定会陷入苦痛的深渊。我们中国共产党坚决不承认这个国大。周先生，为什么不能参加国大？参加了这个国大，承认了这个把戏，就必然推翻政协的协议，严重偏离和破坏了政协以来和平、民主、团结、统一的轨道。中间的道路是没有的。现在进攻解放区的血战方殷，美国政府援剿内战的政策依然未变，假和平、假民主，绝对骗不了人的。但是，我们中国共产党愿意和中国人民及一切真正为和平、为民主努力奋斗的党派一起，为真和平、真民主奋斗到底。谢谢。本来啊，时局发生这样的变化，我确实是没有想到。你自然是想不到，蒋介石的为人做事必当如此，而你却没有看清楚。本来我是国民党人，但是他的行为不能代表所有的国民党人。党内反对的声音很多，但是他是委员长啊，我们的声音很微小。微小的声音也是声音嘛。你代表国民党和我们谈判，在重庆做出很多的承诺，有一件实现了吗？蒋介石扩军备战，制造矛盾，挑起内战，你们没有责任吗？我们全面裁军，晋察冀就裁掉了相当部分的部队，傅作义的军队压着我们打，和你们没有关系吗？从重庆到南京，我反复奔走，和国民党许多要员沟通交谈，就是希望避免内战。蒋介石去释放烟雾弹，拖刀机用的高明啊！他难得这样高明一次，却用在对付自己的手足兄弟。本来，对不起呀。
文白，你我之间是由公义而增友谊，只不过你站错了队，信错了人。蒋介石绝不会成功，军事冒险绝不会成功。你可以看到，破坏和平、与民为敌的战争，最终如何失败。本来呀，听了你这番话，我这心里头好多了。你我从黄埔军校开始，从东征到北伐，可以说是肝胆相照的朋友。尽管政治见解不同，信仰不同，但是这并不能减损我们之间的友谊呀。可是谈判了10个月，我整整被人利用了10个月。如果这不是事实，我说话口没对着心，天打雷劈呀！为什么？啊？我到现在我都搞不清楚。文白兄，你不要这样说。对你这个人，我是了解的。本来啊，大局我就不讲了，我只想对你个人说一句：对不起。哎，文白兄，不要这样，我都明白。我就要回延安了，一切都要保重。你是国民党许多人眼中的眼中钉、肉中刺，一定要擅自震慑。我不怕，能让你们，能让更多的人明白我的心迹，我也就知足了，值得。好，我们还会再见面的。我们一定有再见面的那一天。这困难无疑是很大的。主力作战不利，退到了南满。敌人用10万大军围攻南满，而我们只有不到4万人，回旋余地很小。这个局怎么破？我还是那个意见。南满部队退向北满，与主力会合，大家在一起，没有过不去的鬼门关。我和萧劲光从北满过来，大雪封山，无路可行。我们几万人要翻越长白山，至少要减员几千人呐！同志们，这个损失我们受不起。中央和东北局指示我们，一定要在南满坚持。拿什么坚持？拿共产党人的意志坚持。咱们难，那敌人更难。只要挺过了困难，那就能取得最后的胜利。打仗打硬仗，我们从不含糊。可是司令你也说了，这回旋余地小，再打下去，怕是要把我们赶到鸭绿江里去了。回旋余地很小，打
出去，回旋余地就大了。